才来呢。什么你？这不都是为了你吗？上期视频啊，我看好多小伙伴都说让你挑战一天只吃广东美食，我才给你准备好。那我也吃不惯呢。那什么呢？我跟你说啊，小伙伴都说了，要是能挑战成功，他们带着全校同学全给咱们点小心心呢。那肯定是啥啥谁王文台呀。那他早饭给小胖来一屉肉满多汁的虾饺。嗯，美味呀！到了中午要吃饱，先给小胖来一碗煲仔饭。哇！然后再来一盘广式肠粉儿。哇！到了晚上就给小胖来一盘干炒牛河。今天吃的真是好美味，对吧？